对说美国日本哦，甚至日本的大声，我对他所讲诶，三个小时全歼东海舰队，七个小时把你所有海军全部歼灭，一个礼拜之内斩首习近平，那空空。所以俄罗斯跟中国他们的什么第四代战机、第五代战机都要假扮出好笑。啊，骗子骗子就出一张嘴巴，台湾的名嘴哦，张延廷、李李斯啦，哦，还有什么厉正杰啦，还有那个政战学校69年班的什么赖叶谦啦，哦，还有帅化民啦，所以要台湾要巷战，全部都在威胁恐吓台湾人。啊，唐华海军司令也跟着中华民国的军人一起恐吓台湾人。啊，我讲阿紧哦，胡建建的第三。辽宁舰嘛，山东馒头号嘛，辽宁号、山东馒头号跟福建号嘛，第三张还在做电磁弹射的小红车的实验，哎，弹射一个小红车，连这种实验你还敢出来，根本没有战力，根本没有战力，所以说都是破铜烂铁啊，所以说帕帕罗，哎，中国还要骗联合利剑演习，要演习12个小时，帕帕罗讲，你敢没敢注意？光阴像，结果呢？从宣布到结束6个小时，鼻子摸了，屁股没擦就跑了。连俄国的第五代战机都被砍掉一马死。哎，俄国吹牛啊！原来俄罗斯跟中国他们的国防武器都是吹牛的。什么哈、哦？苏凯57，苏凯57的起名叫做 F35 加 F22，35加。22叫做57，所以说哈、啊，苏二呢，俄罗斯就起名叫苏凯57，第五代战机。哎，龙卷怕到外国给他起床。习近平把中国的经济全部搞烂，他已经没有话语权了，他连哦举手讲话的资格都没有了。现在这些太子党了、啊，有的没的，甚至于哈、哦，他们希望团派跟团派讲和，我习近平，你让我有面子的下来。哦，帕帕罗龙讲啊，哎，你敢动台湾一根汗毛，我让你哈、哦，不是说你要结束就结束，就像俄国跟乌克兰的作战，这个普丁想结束，人家不让他结束，一路打到底，要打到你莫斯科，要让你痛苦，让领导死了了。习近平他哦岌岌可危了，哦，来，杀手就在中南海，准备要干掉习近平。习近平面对这种吼反扑的势力，自己都没办法了，哎，所以说啊，内乱为外患哦，想要转移焦点，这边演习一下，你再多演习，你如果擦枪走火，阿里尔西就定了。啊，温家宝就是团派，哎，起码习近平哈、哦，因为把官二代、富二代全部杀光光，啊，整个经济搞烂，所以说他在中国已经没有话语权，他现在去拉拢温家宝。甚至于哈，请温家宝出来，因为团派哈，拜托团派，回需要他，不要让他下台以后哈，死得很难看了，能够保住全家的性命呐，哦，中共现在的演习哈，是哈宣传的效果大于实际的效果，啊，他实际的效果是干什么？就骗台湾人，哦，啊，给台湾哈一个教训，罗清德讲你那忙扩小，扩小你别来拢。哦啊，所以讲哦，中国共产党惊一个哦，6个小时，哎，宣布到结束6个小时，卡车没切就紧走啊！啊，接着是哈、哦，联合利剑演习，中国宣布的，哎，中国已经经济要破产了，他没有钱了，他怎么打仗？所以说呢，打台湾不如买台湾，买台湾不如骗台湾，而且哦，中共的。第五纵队，甚至于国内的所有的名嘴，在台湾一直在哈，一直在发声啊，说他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什么要当兵了、啊，小孩子要当兵，假卡巴。所以说，中共现在在哈什么利剑演习，在台湾的东南沿岸，台湾的沿海哦，有6个战机在那边弄，小丑跳梁，只是在证明说他还活着，因为习近平已经濒临了被死啊，人家哈。内战可能要把习近平弄倒、哦、中共的海军、哦、的潜舰的买卖，泰国本来要跟买、哦、几艘的航空的那个潜水艇，结果现在不爱买，本来要给他买5-6艘哎潜水艇，闲了，因为哦这部潜水艇的发动机是来自德国，
德国的发动机的，就是那个引擎呐、啊，那个潜舰的引擎呐、啊，是来自德国。德国的那个潜舰的引擎哦，没有声音，磁吸又好。啊，突然呢，德国不卖，哎，啊，中共就说啊，那换成我们中国的引擎。泰国说，您别不愿买啦，不爱改买，整个采购就结束。这就是海军潜舰的买卖，中共的海军哦的潜舰的买卖。印太阿根廷本来要跟中共呢下订单，枭龙战机啊，要本来给他下订单，下十几二十架的枭龙式战机，结果呢一看了表演以后呢，算了，不要了。荷兰呢卖给他 F-16 的二手货，他全收了。所以说中共的武器装备哈、哦、破铜烂铁，安尼听我爱战略的指挥官帕帕罗警告。你哪个按那利剑演习哈，六个战机这样包围哈，你赶快给我收。结果中国共产党六个小时就收了，不敢再玩下去了。以色列民主阵营有本事歼灭真主党的那个首领啊，你躲在30公尺以下，他 bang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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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ang， 哎，钻地弹，怕死。那我就不相信。中国共产党习近平，你蛮扣口。我看到哈、哦，日本那边有人传出来哦，中共敢跟日本开战，3个小时，中国东海舰队3个小时之内全部被日本歼灭，然后呢，15个小时之内让中国的海军全部消失，然后呢，1个礼拜之内把习近平哦斩首在北京，没有空防就是没有国防。F-35 ABC， 日本百几台，我跟你讲，那气你们中国要炸哪里就炸哪里。中国没有哈两栖作战的能力嘛，他怎么翻越台湾海峡？还跟他讨个派？现在是这样子啊，这些民嘴哈在威胁恐吓咱台湾人，连哈编制内的海军司令唐华都一起进来哈欺负恐吓咱台湾人，您别的是独人，安听有无？所以说我有一句名言。海峡开战，中共的陆军全军有150万、160万，全部都是无效兵力。为什么无效兵力？他们根本没办法翻越台湾海峡进入台湾。蔡化民说要打巷战，那神经病！你们在哈未毁先传，他们根本没有能力翻越台湾海峡。安详无，我对因一句结论，我对中国共产党目前的情形加一句结论。先一句就明明应当的回血而出，哦，回头去救，别忘了，中国共产党决定了，本来就是延安窑洞里爬出来的一群骗子啊！这里江泽民的时代开始呢，吼，活在法轮功的人的身上的脏器，你所有的器官不是你的，是国家的，换这话要求，这种国家想要砍咱台湾统一，你嘛食较歹的，哎。台湾人没得衰小，欸，甚至于哈，这些陆海空三军官校毕业的这些军官一直在吹捧着中共的航空母舰多厉害。中共从来没有打过海空军的作战，啊，那讲到作战哈，小弟中华民国上哈，我电机博士，我完全从科技面、技术面跟你们谈，我还摆数据哦。刚刚我所讲的这个诺曼底登陆战哦。盟军300万、啊、中共的东部军区只有46万，想要打中共的东部战区只有46万想要打。哎，诺曼底登陆战是翻越33公里的英伦海峡，从英国的多佛到法国的加莱，台湾海峡最短距离130公里都要尾数。那空空用更少的兵力要翻越更长的台湾海峡，哎，你们东岸台湾人我也不耶。哎，乡亲啊，大家平安，大家平安。我是曾淼宏张教授哈，电机博士啊。今仔日来遮看咱乡亲交换知识，交换什么知识呢？来呀、啊，黑得来！一生都在说谎的女人踹门啦、啊！今仔日乡亲看到我穿着这个中华民国上校军人的衫吼，啊，就知影讲我要讲国防的代志。我现在是看不下去了，哦，来，从
台湾的海军司令唐华，他说哈，中共可随时封锁台湾。论台湾今年的中国心呐、啊，我看看这哈，本地哈，即马我雄雄哈，都要看这史书哈，看到一个台湾的海军司令唐华，你讲啥笑啊？中国共产党吼威胁恐吓咱台湾人，人在咧堵咱呐。中华民国的海军司令唐华还说中共可随时封锁台湾。我讲给你听啦，哦，你若讲这落，恁爸就做去兵岛。中共随时可以封锁这边，哦，什么利剑也来，咱看卖一个吼，来来来。中共哈10月10号早上5点宣布呢联合利剑演习，来快去都躲啊，在台湾的周边的6个海域哦展开演习。他说要演习，来我讲一个结论，先讲下讲，你别先扯。本来说要演习12个小时啊，美国去了谁来讲哈？帕帕罗，这个印太司令、印太战机总司令，谁改？甲警告，甲中国警告哦！你搞啊差不多诶，哦，你赶快给我结束，你赶快给我结束，不然的话哦，啊，结果咧，6个小时，中共早上10月10号早上5点说宣布哈、哦，要12个小时，无预警的宣布12个小时在这六块区域演习哦，西北海岸有三块，东南的海岸有2块，东南的沿海。海岸一块，东部海岸2块，结果呢？我讲你听啦，中国共产党从1949年建政以来，他们是没有海空军的，那时候是没海军空军呢。我上礼拜还刚刚看到一个文章啊，上面哦写到哦，中国文化大学那些有名专业，那个校长叫做，因的校长创办人叫做张其银，这个张其银。你甲蒋介石讲啦，讲吼，迄时阵伫重庆的时阵啦，你甲蒋介石讲吼，来，我们现在要开溜的话，如果吼我们守住重庆的话没有用，我们干脆开溜吼，转进吼到台湾，因为吼台湾吼在日本的建设下，而且吼中共没有海空军，绝对没有能力登陆台湾啦。迄时阵张其银甲蒋介石安尼讲，蒋介石吼才大心情笃定下来。无以前哦，1949年国民党含共产党说要化江为治，中国共产党根本无咧休难你。啊，是安那？啊，就是因为吼，中共没有海空军嘛。啊，中共我讲讲起较紧咧，从1949年建政以来，没有打过海空军的作战。开玩笑，80年前啦。哦，那是1940年代哦，40年代哈、哦，美国和日本，怕海空军作战，在西太平洋、夏威夷这边哈、哦，西太平洋打了多少？还有南海打了多少个海陆海空军的作战？这两个国家的海空军作战能力最强，中国共产党唔捌怕过海空军的作战。中国共产党，中国人最出名的战役，海军的作战，就是甲午海战，1894年的甲午海战。日本人看到中国的北洋舰队，哈，说全亚洲第一名，全世界排名第4名。结果哈，日本人去了呢，讲含基路的三角口啊，讲挂伫炮筒当面。日本的海军看着笑着讲，这种人发到人作战哦，恁别较素材哩，这叫做中国海军啦。那时候是为什么？这部电影来电，我脑壳里有拍到甲午海战哦，是安那呢？因为中国的海军根本没有自信嘛，他们哈、哦、一上岸就去嫖妓嘛，嫖妓的时候呢，就顺便把女人哦，有本事的舰长、副舰长就把妓女呢带到哈、哦。船上面来炫耀啊！炫耀的过程呢，就把自己哈、哦、女孩子妓女的那个内衣裤就把挂在那边了。日本海军笑到要死，讲这度点哈一点没有戏耶！我讲你听啊，中国哈、哦，它的传统文化啊，就是说谎，就是嚣张做大，
你若拍了，我讲你只温死。所以讲我即摆吼，看到我现在看到吼，什么李李斯啦，还有吼一些吼一些名嘴吼，在演在那个电视论坛上面讲说中国的航空母舰多强，或三艘航空母舰辽宁号、山东馒头号跟福建号，吼啊讲啊讲啊，吹到全破。我想一想吼，真是看袂落。真正吼，恁别要出来扯人家中国新的吼的退伍军人吼，别小心吼。所以讲吼，我这个屁啊，本地吼在10月10号看他们在演习的时候，我就要出来讲。但是吼，因为我很多事情，开学然后补课，然后呢又跟李慧熙博士在录影，很多比较重要的事情，所以说我就没有，我就一直晃着。想说现在哈就要出来讲一下，好，咱来看哈。我对因一句结论，我对中国共产党目前的情形加一句就先一句结论，明明因家的火烧厝，哦，回头去救，别忘了，中国共产党这阵哦，本来就是延安窑洞里爬出来的一群骗子啊！哎，中国共产党本来就是骗子啊！哎，当他骗局哈。他那骗人的那个快要垮台的时候呢，他就是要骗到底，越是危险他越要骗到底啊！这个是目前中国共产党，我准备了目前哈差不多一两个礼拜之内的投影片，我不想做太多的准备。我如果做太多的准备的话，我跟你讲，我看刘宝杰应该在那讲啊，讲那个话敢没听见？他说哈，这个中共哈。他说：“哈，诺曼底登陆战，盟军只有出了150,000个兵力，我给他个派。诺曼底登陆战，盟军出了300,000的兵力，盟军总共300,000中凹了去，而且翻越了哈33公里的英伦海峡，从英国的多佛到法国的加莱，台湾海峡最短距离从新竹的竹南到福建的平潭83公里。”多少尾数？哎，开玩笑！中共的东部军战区只有460,000的兵力，因为他全国总兵力230,000嘛，除以五大战区除以5，等于一个战区只有460,000的兵力。中共的东部战区的战力只有460,000兵力，哎，跟诺曼底登陆战当初的300,000兵力怎么比呀？而且还要翻越哈。台湾海峡133公里，尾数就是英伦海峡诺曼底登陆战的战场。开玩笑，被天降神兵啊！所以说我有一句名言：海峡开战，中共的陆军全军有150,000、160,000，全部都是无效兵力。为什么无效兵力？他们根本没办法翻越台湾海峡进入台湾。帅化民说要打巷战，那神经病。你们在吼未毁先传，他们根本没有能力翻越台湾海峡，安详无啊？中共没有吼两栖作战的能力嘛？他怎么翻越台湾海峡？还跟他讨个派？现在是这样子啊，这些名嘴吼在威胁恐吓咱台湾人，连吼编制内的海军司令唐华都一起进来吼欺负恐吓咱台湾人，林北的是独人，安详无无？小弟吼给他准备吼。这些投影片，哦，我只是随手拈来准备一下，来给咱乡亲，咱大家弟兄小高我，哦，来，我再讲一些先讲的结论啦。中共的国防武器，哈，还叫做破铜烂铁呢。嘿，国防武器太差，差到什么呢？他们的海空军，哈，在俄乌战争之前呢，哎，任何的国防武器都要经过实战的验证，在俄乌作战以后。我们验证了哈，连美国的 F-16 进去哈乌克进去战场，把苏俄的什么什么什么米格50什么苏凯57帕卡隆给死，哎，拜托哎，美国的 F-16 是第四代战机呢，甚至于第三代末期第四代的战机呢，不是第五代战机呢，第五代战机一个很特色就是隐形啦，中共的隐形式战机歼20型吗？
我讲真的，技术偷的，弯道超车的，我跟你讲，美国的 F-35 ABC、F-22 还有 V-2 的轰炸机，全部在所有的过去的战史，这个隐形式战机从来没有被抓雷达抓到过，从来没有被雷达抓到。那也就是哈，当共产社会主义国家的萨姆300、400、500完全不同等级，萨姆300、400、500，哎，全部抓不到 F-35 ABC、F-22，哎，所以说哈，没有空防啊，公主挂给你，没有空防就是没有国防。F-35 ABC， 日本霸几台，我跟你讲，那去你们中国要炸哪里就炸哪里。甚至哈，日本老共哦，日本，我看到哈，日本那边有人传出来哦，中共敢跟日本开战，3个小时，中国东海舰队3个小时之内全部被日本歼灭，然后呢，15个小时之内让中国的海军全部消失，然后呢，1个礼拜之内把习近平哦斩首在北京，哎，这个东西哈、哦。以色列民主阵营有本事歼灭真主党的那个首领啊、哦！你躲在30公尺以下，他 bang 哎，钻地弹，怕死。那我就不相信中国共产党习近平，你蛮扣口。印太战略的指挥官帕帕罗警告你，哪个按利剑演习哈、哦，6个战机这样包围哈、哦，你赶快给我说、哦。结果中国共产党6个小时就收了，不敢再玩下去了。啊，所以讲哈，难度要共解加，难行就要共解。我结论先讲，我把结论先讲。泰国本来要跟买哈几艘的航空的那个潜水电水港潜水艇，结果现在不爱买，本来要给他买5-6艘哎潜水艇，闲了，因为哈这部潜水艇的发动机是来自德国。德国的发动机的，就是那个引擎呐、啊，那个潜舰的引擎呐、啊，是来自德国。德国的那个潜舰的引擎哦，没有声音，磁吸力又好。啊，突然呢，德国不卖，哎，啊，中共就说啊，那换成我们中国的引擎。泰国说，您别不愿买啦，不爱改买，整个采购就结束。这就是海军潜舰的买卖，中共的海军。哦，的潜舰的买卖。好，第二件事，阿根廷本来要跟中共呢下订单，枭龙战机啊，要本来给他下订单，下10几20架的枭龙式战机，结果呢，一看了表演以后呢，算了，不要了。荷兰呢卖给他 F-16的二手货，他全收了。所以说中共的武器装备哈，我现在只是先讲结论哦，后面还有投影片很精彩的表演哦，整个海空军的武器还要卖，现在没有人要买了，他们的装备全部都是哈破铜烂铁，安尼听我，所以说中共现在在哈什么利剑演习，在台湾的东南沿台湾的沿海哦，有6个战机在那边弄，小丑跳梁，只是在证明说他还活着。因为习近平已经濒临了被死啊，人家哈、哦、内战可能要把习近平弄倒哦。尤其啊，战争的三大条件，这写的不用讲，不是我拿破仑讲的，不是我讲的，钱 money 我看你钱，中国已经经济要破产了，他没有钱了，他怎么打仗？所以说呢，打台湾不如买台湾，买台湾不如骗台湾。而且哦，中共的第五纵队，甚至于国内的所有的民嘴，在台湾一直在哈、哦，一直在发声啊，说他怎么样，什么要当兵了、啊，小孩子要当兵，假卡巴，我跟你讲，我们哦，只要很单纯的面对，我跟你讲，台湾不是只好嘢，你拿了欧北来哈、哦，中国共产党很倒，我讲你听，今嘛哦，习近平哦，已经大权旁落了。恐怕被宫廷政变内乱哈，准备追杀习近平的。好，我这是先讲结论。来，咱即马一张投影片，看我准备的。哦，来，我拄只咧翻呐，
我记得上个月刚刚哦，美国有一个环太民主国家有一个环太平洋的演习，出动了100多艘的战舰啊、潜舰什么东西的，就我去查，哎，果然马上查到这个《青年日报》的董慧明哈、哦，这个教授他就讲了，哦，他就讲哦，来，听好，由美国海军主办的2年1度的2024环太平洋军演，哦，6月27号到8月1号啊，在夏威夷举行，共有来自29个国家的40艘水面舰、3艘潜舰、14个国家的陆军部队以及151架飞机和超过2.5万名官兵参与，这是全球国际海上的演习啊，规模更胜上界。哎，我讲你听啦，这些哈、哦、演习的所有哈、哦、150架的飞机、3艘潜舰、40艘的全面舰艇，全部去入来。我跟你讲，也不要这些全部去过来，民主国家的这些演习不要做，世界上所有的战争。都是出自于演习，演习之后呢再过来。哎，阿翔啊，这边哈、哦，10月10号的中共的演习，美国都很看得很清楚。美国透过 C4ISR Command Control Communication Computer Intelligence Surveillance and Reconnaissance 直管通知情监侦，24小时透过卫星高中低空看着你，他一看。全世界的演习或许都会演变成实际的战争。哎，看哦，这种兵力哈、哦，无三小路用。所以说哈、哦，你敢哈、哦、封锁台湾海峡？开玩笑，台湾海峡是世界上哈、哦、最交通最密集的运输舰了。日本、韩国，专日本、韩国。东北亚的日本、韩国这两个国家，90%以上的内陆的运输就是走台湾海峡。你搞到封锁，这是国际大事呢。所以说哈、哦，连 NATO 都要进来警告。NATO 就是北大西洋公约组织。好、哦，来，咱过来看看下底哈，这个 RIN 环太平洋的演习哈、哦，一个重点就是集成这个科目，让参演国家的海军使用反舰武器。对已退休的40,000吨级的塔拉瓦号两栖突击靶舰进行实弹攻击，这个做法引发外界对中共研制075型、076型两栖攻击舰的关注，尤其是这类舰艇可能用于哈台海冲突中的战略考量。我讲你听，所有的演习科目都针对中国来，由于中国共产党，今嘛哈。来，咱再来看下底哈，啊，这种投影片就是哈，这个联合利剑演习在台湾周边哦，六块区域在那边突然给我演习，哎，这样是不是要封锁台湾海峡？你敢的话，你赶快给我结束，不然的话，要给你拍了假赛、假头。我讲你听，结果嘞，中共说要宣布12小时，结果6小时鼻子摸一摸，赶快跑了。哎，他们哈，中共现在的演习哈。是哈、哦，宣传的效果大于实际的效果，啊，它实际的效果是干什么？就骗台湾人，哦，啊、给你台湾、哦、一个教训，赖清德讲你那忙扩小，扩小你别来弄，哦啊，所以讲、哦、中国共产党惊一个吼、哦，6个小时，哎、欸，宣布到结束6个小时，卡车没切的紧走啊，啊，接着是哈、哦，联合利剑演习，中国宣布的，哎、欸，一个骗子。越临死的时候呢，越要骗得更凶。我、哦、来这边来看，习近平已经面临了，让观镜头投影片哦。来，习近平大权旁落，他请出温家宝出山救党哦，温家宝出山救党，能够力挽狂澜。习近平哦，遇到劲敌了哦。来，这张投影片哦，这不是，这是哈、哦，来，咱过来看下底一张，习近平身陷七面楚歌，这些人全都反他哦，那些哈太子党全部反他了，哦，来，咱过来看下底哈、哦，
习近平的经济弱势失去话语权了哈，你哈、哦，习近平把中国的经济全部搞烂，他已经没有话语权了，他连哦举手讲话的资格都没有了。现在这些太子党了，有的没的，甚至于哈、哦，他们希望团派跟团派讲和，我习近平，你让我有面子的下来哦啊，团派啊团派，其实没有团派这个组织，团派只不过是太子党以外啊、哦，什么什么富贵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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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官二代、富二代这以外，这些哦纯粹哈、哦、是哈、哦、肚子有货的，肚子有货的，像温家宝啦哈，因这哈、哦、啊李克强啊，他们都属于团派，没有任何的 power， 没有任何的势力，纯粹靠哈、哦、读书读到哈、哦、精通哈、哦。精通所有的工作的人，他叫做团派，没有团派这个组织的啊。温家宝就是团派，哎，起码习近平哈、哦，因为把官二代、富二代全部杀光光，啊，整个经济搞烂，所以说他在中国已经没有花语权，他现在去拉拢温家宝，甚至于哈、哦，请温家宝出来，因为团派哈、哦，拜托团派，我需要他。不要让他下台以后、哦、死得很难看、啊、能够保住全家的性命、啊哦、来咱再来看，咱来看这张投影片、哦、中共的人造牛市已经崩塌了啦、哦啊、所以说、哦、他的经济已经整个都崩了啦、啊、咱再看下面，看下面中共、哦、五代战机所遭击落， F-16 立威二军灾了，习近平呢就是跑到地堡里面呢，也难挡美军的导弹呐、啊。最险的杀手就藏在中南海。我告诉你啊，因为哦，从以色列去猎杀真主党的首领，他躲在地底下30公尺，一粒、两粒、三粒把克死。哦，啊，你若有在钓，你若参求北韩呢？对啊，北韩有去过北韩的人或许知道，北韩的地铁全部都在地底下100公尺深啊。啊，这是在玩核战呐、啊！啊，你若有在钓，你若参求北韩，把你的地堡设在100公尺以下，哦，啊、所以说日本要哈、哦、斩首习近平也是一句话，哦，来，咱再来看下底哈，所以说哈、哦，咱看这段投影片了，确实啦，已经不是之前的那个习近平了，习近平他已经穷途末路了，现在。所有的官二代，甚至于哈、哦，我都有看到张幼霞掌握金钱。张幼霞呢，他哈、哦，他赞同哈、哦、美国人的主张啊，跟美国人哦好好的维持邦交了。但是哈、哦，现在可能张幼霞啊掌握金钱哦，掌握金钱，所以说习近平他哦岌岌可危了哦。来，杀手就在中南海。准备要干掉习近平，习近平面对这种吼反扑的势力，自己都没办法了。哎、欸，所以说啊，内乱为外患哦，想要转移焦点，这边演习一下，你再多演习，你如果擦枪走火，阿迪尔西就进来。哦，啪啪罗龙贡啊，哎、欸，你敢动台湾一根汗毛，我让你哈、哦，不是说你要结束就结束，就像俄国跟乌克兰的作战。这个普丁想结束，人家不让他结束，一路打到底，要打到你莫斯科，要让你痛苦，让你到死了了。我刚才就第一句的，引到你死了了，又不回头去救火，还是要冲上？来，咱再来看、哦、中国的经济。来，咱看左边的投影片、哦、来，中国楼市一泻千里，东北三省这个是闹大了，留言区一片稀，中国经济太萧条。六月的数据真的这么难看？中国的失业潮，失业之后还可以走的四条路，嘻嘻耶哈、哦。OK， 来，中国的百姓太惨了，银行存款20万，3年定期变成2500块，中国百姓太难了，旧衣服回收竟然是个新骗局，不能够再上当了。哎，我昨天才看到一个新闻，说哈、哦。他把哈他的钱，比如说200万存进银行，才去中午去吃个饭，哎，存进银行以后呢，才吃个饭，还不到一个小时回来，哎，银行正式作业，
钱不见了，剩下两千块，200万变2000块。啊，银行跟他讲说，哎，这是正常的作业，他也不晓得怎么样。啊，挂在银行哈、哦，跟他、哦、无底洞，安尼讲，讲人民所有的银行哦，哎，我今天还看到新闻哦，银行关掉了300家。地区的银行，什么叫做地区银行？什么十信啊、哦六六信啊、十信啊，这种银行 ，local 的银行关掉了300多家，还在继续关，还在继续关。银行倒地，银行倒地谁倒霉？银行倒地，普罗百姓钱夹在银行全部领不出来。所以讲，中国的百姓钱夹在银行全部拢提不出来。安尼，这个国家。打仗的三大条件：钱、money、我看呢都没有了，他还能打？他只能骗啊、哦！来，咱来看这种投影片，万恶的新型骗局又来了，银行卡哦被扫荡一空，逼死我算了，还价再继续下跌，不回暖的话，都是浙江人将变成穷人，半生努力都白干了。我、哦、来看下一张，濒临崩溃。建国以来最惨的中秋节，百姓惨哭了，饭都吃不起，月饼大闸蟹库存堆积如山，卖不动，只能喂狗。哦，深圳的个体户的社保暴雷，彻底扛不住了。哦，而且哦，中国的大学丧尽天良，搜刮民脂民膏，逼百姓呢都要变成文盲。哦，来，来看下一段投影片。我这个投影片呢、哦，是用平凡百姓纪实当 index 哈、哦，去找出来的。YouTube， 你只要打哈、哦“平凡百姓纪实”，就出现这些投影片了、哦。中国经济惨不忍睹，失业潮爆发，一般人该如何应对？太反常了！这五种优秀的女孩，宁愿光棍也别娶，坑你找不到呗！哈、哦，来来过来看下底。中国还奴太惨了，苏州10000的月供压垮了小家、哦、老婆怀孕失业准备卖房、哦、中国百姓太难了，你们赚的钱能支撑得起吗？结婚和生孩子的费用吗？哦，来，那个人看一堆投影片，完了，这种投影片到处都是找不到工作、流浪街头的年轻人、哦、睡桥洞、住帐篷、断粮挨饿。中国失业者露宿街头，比比皆是，车站、路边挤满了无家可归的人，都是年轻人。来，哦，来，中国经济有多糟？人民叹苦日子难熬，所有实体的店面呢，大规模倒闭。哦 ，OK， 来看哦，回头再来看我刚刚所提的中共的国防科技。海空军是一个科技的兵种，绝对不是说弯道超车就可以解决事情的。中国的经济有多糟，人民叹苦日子难熬了。那实体的大规模店全部都在倒闭哈、哦。来，那个来看一下哈、哦，这个中国的59G坦克事故频发，孟加拉进口百辆测试爆炸，军方立即停用。哦，在孟加拉呢？其中他买进来的100多辆的坦克，其中有一台在发射第31发炮弹时发生了爆炸、哦、所以说、哦、孟加拉不愿意买中国的59G坦克。来，咱来看 F A 机动投影片哦，第五代战机所遭击落 ，F-16 立威二军栽了，习近平呢就是躲到地堡也难保美国的导弹了。其实最险的杀手藏在中南海，就是要习近平的命、啊、我跟你说、哎、连俄国的第五代战机、哎、都被砍掉一马死、哎、俄国吹牛啊，原来俄罗斯砍中国，他们的国防武器都是吹牛的，什么、哦、苏凯57，苏凯57的起名叫做 F-35 加 F-22 35加22叫做57，所以说、啊、苏俄呢，俄罗斯就起名叫苏凯57，第五代战机，哎，拢叫拍到外国家起算。俄国跟乌克兰的作战，我们发现俄罗斯跟中国他们的国防武器都是唬人的、哦、全部都是唬人大学毕业的，全哎，我也不敢相信了、
共产国家的，你看那个萨姆200、300、400，连以色列的 F-35 飞进叙利亚、飞进黎巴嫩，全部炸光了。萨姆200、300、400还在睡觉，完全没有功能。那你就知道哦，共产国家、社会主义的国家，他们的所有国防武器都是打嘴炮的，都是骗人的。啊，中国的国防武器就是德性，所以说都是破铜烂铁啊。所以说帕帕罗，中国还要骗。还要骗联合利剑演习，要演习12个小时。怕怕的话讲，你肯定没他注意，花心相。结果呢，从宣布到结束6个小时，鼻子摸了，屁股没擦就跑了。哦啊，所以讲哦，台湾的名嘴哦，张延廷、李李斯啦，哦，还有什么厉正杰啦，还有那个政战学校69年班的什么赖叶谦呐，哦，还有帅化明啦，所以要台湾要巷战。全部都在威胁恐吓台湾人，啊，唐华海军司令也跟着中华民国的军人一起恐吓台湾人，啊，我讲下紧哦，来，咱过来看下底哈，来，咱看左上角，习近平的权力已经旁落了，温家宝，团派的温家宝竟然这种方式出山，哦，咱过来看右下方哦，中共的歼十五将被吊打，哦，啊，显然还被吊打，中共的。的歼十五随便一挥上去就被台湾的战斗机，把它锁定了。锁定，咱若看这《Top Gun》那出电影，《Top Gun》汤姆·克鲁斯主演的《Top Gun》第一集，你要看吗？他们在美国的某一个山谷里面在试挥自己的技术，然后呢，只要被对方的飞弹锁死，就算你死了。啊，中共的什么歼十五，随时都被。台湾的飞行员把他锁死，阿里公这干得怕哦，所以讲来咱个来看一段投影片哈，中共羞于出口，中美俄战机时速差距太大了啦，惊爆！中国的战机速度竟然落后美国跟俄国20年，哈，震惊呐！哦，中共羞于出口，战机落后美国、俄国，哦。20年，颠覆对决，叫 F-35呢？首次呢实战台风战机，北约王牌飞行员揭秘惊人的结果，颠覆了整个战局啊！所以讲哈，你看所有的投影片，所有的习书，你甲看，俄罗斯跟中国他们的什么第四代战机、第五代战机，都在假扮出好笑。啊，骗子就出一张嘴巴，哦啊，所以讲来，咱过来看一下哈，来，中东的防空大单被韩国截胡了，中国的军火接连失利，无人机频频坠毁，巴铁也不铁了，哦，这些无人机存在严重的技术问题，好，咱来看，来，福建舰高速航行是在摆拍的，第四次海试还在。仍然在弹射小红车啊，福建号又躺了一个月了，福建舰的问题还没有完。他这边讲哦，弹射小红车是什么意思呢？他不是说哦，这个电池弹射吗？福建舰第三艘航空母舰，它被设计成哦电池弹射，但电池弹射呢？应该现在不是已经形成战力吗？李斯讲啊，说多强多三艘航空母舰摆在太平，摆在哪里？摆在要修啊，福建舰的第三辽宁舰嘛，山东馒头号嘛，辽宁号、山东馒头号跟福建号嘛，第三艘还在做电磁弹射的小红车的实验。弹射一个小红车，连这种实验你还敢出来？根本没有战力。根本没有战力，所以说美国日本哦，行迹日本的大声，我对他说讲诶，3个小时全歼东海舰队，7个小时哈，把你所有海军全部歼灭，一个礼拜之内斩首习近平，那空空，所以讲哈，我是安尼啦，物是敌之不来啦，事物有以待之啦，哦。那唔难讲咧，看讲中国咧，你咧笑诶，假扮出骗。啊，我最后的结论哦，用最后呢，再用一张投影片，我让台湾人看。这是吼、哦，
澳洲的林珊如小姐，她贴出来，我一看，我拿出来哈，果然台湾人怎样？来，国有器官要求啊，我个人身上的所有的器官都是国家级的啊，国有器官。这个十月份呢，全台要上演，这角逐第97届的奥斯卡的长纪录片，揭露中共高官延寿的内幕。中共高官大拢我80岁啊，100岁啊，哦，第一位勇敢站出来作证的，他亲眼目睹火灾现场的精医啊，政治他就讲哦，火灾的过程中啊，甚至不使用麻醉药。这里江泽民的时代开始咧吼，活在法轮功的人的身上的脏器，你所有的器官不是你的，是国家的。况且我要求，这种国家想要砍咱台湾统一，那么食较歹的，哎，台湾人要咧衰小，哎，甚至于吼，这些陆海空三军官校毕业的这些军官一直在吹捧着中共的航空母舰多厉害，中共从来没有打过海空军的作战。啊，若讲到作战哈，小弟中华民国上好，我电机博士，我完全从科技面、技术面跟你们谈，我还摆数据哦。刚刚我所讲的这个诺曼底登陆战哦，盟军300万呐，中共的东部军区只有46万想要打，中共的东部战区只有46万想要打，哎。诺曼底登陆战是翻越33公里的英伦海峡，从英国的多佛到法国的加莱，台湾海峡最短距离130公里都要尾数，那空空用更少的兵力要翻越更长的台湾海峡，哎，因为东岸台湾人阮也不易，哦啊，所以讲吼，今仔日就是我针对台湾的海军司令唐华，他说。中共可随时封锁台湾，哦，我感觉啊，这种海军司令，你别去跳楼哦，领台湾人的薪水，然后呢，威胁恐吓台湾人，哎，真正有够恐怖的，真正好，今仔来遮含咱乡亲，我讲的内容，含所有人讲的内容无同，小弟电机博士，小弟吼、哦、有名有姓，直接讲出来，哦，我咱乡亲知影，卖信信家哈。加哦，加就读个派，哦，来 ，OK，Thank you very much， 谢谢。